海参中间白白的是它的经络，营养价值的所在。哇，来个红油版的，有没有食欲，老铁？嗯，今晚睡不着了。来个拉丝海参，不知道今天能不能成功。只要我肯拼，就会天天给我双击。我今天就为了你们的双击再拼一次。其实他是最新的，但是为了双击，马上开直播，直播间继续造他，来一个锁喉神器。哇，还得再加点辣椒面，不拼老铁是不会给你双击的，对不对？双击老铁，尼罗该怎么吃？必须是大口大口的吃。哇，想要咱家老铁的双击，必须得拿出诚意，对还不对？这年头不拼，谁会给你双击呀？哎呀，来次狠的，我的芥末呢？哇！不想出来，不想给我吃。来个大的，双击老铁。来个大鲍鱼，卖鲍鱼的老板说了，这个视频如果能有500个双击，他明天给我免费送5个。老铁，靠你们了。不能吧唧嘴。起来，起来，再战！给我要个双击，给我要个双击，再战，再战！它很腥啊，虽然我不喜欢吃它，但是我喜欢捡它，捡它都过瘾，捡它都过瘾，让你嘚瑟，让你天天喷我，让你天天喷我。最近有点虚啊，来个海参滋补一下。中间白白的是它的经络，营养价值的所在。你怎么这么不舒服？双击老铁。老铁说天天要双击，天天要双击，你都没咽下去，你好意思要吗？想想也是，老铁说的也在理，今天我肯定得咽了。双击看着给就行。来个另类爆头，今天为了你们的小心心形象不要了。咱家老铁如果觉得我够拼的份上，能不能赏我一个双击？哇，
还是不够大呀。来个深腔大虾，我老公说了，这个视频如果小红星过500，下个视频就给我搂这个20斤的大龙虾。哇，嗯，你也是一套，双击老铁。我老公说了，这个视频小红心如果突破2000，他就给我整一只20斤的大龙虾，好想吃啊。来一个小鲍鱼，去给你准备个蛋，小的水给你双击搂蛋，早点拿出来哈。老铁吃大的会给我双击吗？今天怎么这么好，藏起来了，内脏取掉。哇，这第一次吃这么大的鲍鱼，好大哇。来个一口懵，来一个西虾狂魔，吸不出来，不要给我双击哈，小看我。哪次不成功？